Hello，你好，你好，这还可以吃。幸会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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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还可以吃东西啊！我也刚刚进来，在进入街舞宇宙之前，需要对你们进行一系列的队长能力测试。四位队长中最想跟哪一位 battle？ 就是看从什么角度吧。如果说 popping 的话，我觉得可能还是有一点点信心。第二，因为第一肯定要留给 Battle King 根哥。第二是谁？第二是，哦，最想跟哪一位 battle？ 哦，对，对我来说是都可以，因为每位队长身上其实都有不同的学习的地方，然后都很厉害，可以一起玩一玩。你好，谁？ 陈晨导演，我已经听出来了。哦，哈哈，你变身我也记得你。陈晨导演说话有一个调调，你也听出来了。声调是吧？对，太明显了这个。陈晨导演说话，我这个太了解陈晨导演的这个设计，要不然就是我们往外一走，然后大秀就开始，要不然就是这个。 这个房间一炸开，然后四面都有大秀。欢迎来到，这就是街舞。但这个门可能也没有那么……哎，好像不是，好像是感觉可以推开的感觉。是不是上面没有东西啊？哇！ 一开始就这么强烈，是这样耗我们的体力是吗？可以了，好像12个，我们绝不多做一个。请完成8组单腿深蹲。哇，大家好，我是刘雨昕。 作为 old school 出身的舞者，其实现场看到了很多之前有合作过的舞者和曾经一起跳舞的朋友们，所以今天也非常开心可以在这里跟大家一起交流街舞。那我也作为选手参加过这街，所以知道街舞的世界是非常的纯粹的，希望大家都能在这里一起用舞者的身份发光发热。 Super Ladies， 其实我在跳舞的时候，有这样一个感受吧，就是跳舞是不分男女的。炸，加油！他们第一组上来遇到对方高高大大的，难免这个氛围会让他们有一点紧张，所以就是希望给他们更多的鼓励。女生这边特别有爆发力，而且他们排的 routine 也很整齐。 我觉得最主要是他们的状态和气势是很感染我的。Super Ladies， 我有感受到你们的 girls power， 我觉得你们很勇，然后做得很好，说不定后面就有一些突围赛或者是不同的赛制，大家都可以回来，所以你们要时刻准备好，加油。看他跳舞，好像我能找到我小时候跳舞那种感觉。我觉得他 battle 的时候很凶，但他生活中就是很有礼貌，我觉得我很喜欢。 雨昕队长，到现在为止，这街的氛围你还满意吗？我是真的喜欢，我冷漠吗？我觉得我在现场一直都是笑着的，但是可能。可能对我来说吧，我是因为每次都是确实有这个问题吧，就是大家可能觉得哎呀我好冷，但我内心情绪很丰富的，我真的很丰富的，只是看上去可能没什么表现变化吧，而且我表情变化比较小，真的比较小，我一直都有这个问题。 Oh.
表情变化比较小，真的比较小。我觉得两组都很炸，然后氛围都很好。右边其实没想到气势那么足，对。然后左边这一组就是大迪，对，越来越像天线宝宝了。我是要考虑这个舞者们的心情，毕竟我是 old school 出身的。刘雨欣队长之前也是前几集浙江的选手嘛，所以他特别知道我们选手想要什么。希望一会儿我们的这个音乐可以再大声一点，大家的 feel 会更好。我觉得是不是得让他们多 battle 啊？他们不 battle 的话就很可惜。对，就不看不出来。而且 Papi 现在只有一个人。我觉得那个吊牌的那个，对，鱼雷，鱼雷，要给吗？可以给。雨欣队长。和他身后的小牛，就是这么牛。表演之前，我是比较担心，我不太擅长搞笑，所以我不知道会不会出来搞笑的效果。我特别喜欢那个大喘气的设计 ，ending 的那里。不是雨欣，你搞错了，我们不是在评判舞蹈好坏。雨欣是这一季刚来，他没有经历过，这就是街舞队长们的文化。对。一波队长怎么会想到？不是我想的。你看，这是我们说话的方式。太好了！一波这个回复的非常好。我觉得今天这场 battle 应该是我看的最炸的一场 battle， 然后非常的享受，每个人状态都很好 ，popping 也很厉害，谢谢。